想要鸟儿养得好，鸟粮就要选好。大嘴给你们推荐一款最近特别火的鸟粮，大家都在用的一款鸟粮，这个是艾特的八哥聊哥鸟粮新推出来的顶配版啊。你别看它是顶配版，它价格是真的亲民，满满一大桶800克，价格非常的划算。来给你们看一下它的颗粒，这个颗粒是你们想要的。中小颗粒特别适合小八哥那个小嘴巴啊、最主要是它的营养均衡，我们里面给你们添加了20几种的原材料，里面还添加了微量元素、维生素。我跟你讲，就是八哥需要的营养里面都有。大嘴给你一袋试用装，你试一下试用装哦，拍一罐给你送100克，你去试一下，试完了你就知道大嘴说的有没有错。大嘴养八哥也养了2、3年了，所以我知道什么样的八哥鸟粮八哥喜欢吃，吃完了之后对八哥好，然后粪便又好，鸟笼又好清洗的。左下角小黄车去拍一罐吧。